舞在跳，漫漫长夜不觉晓。兄弟们，刚才这个黑屏不好意思啊，因为我去吃桌的时候手机没电了，而且呢，这个手机的这个我用的这个4G流量在播，但是呢，这个4G流量呢没有费了，手机欠费了。那个时候呢，我想让孙雅琪帮我交一点，但是呢，我没有孙雅琪的号码，我就这个赶紧的赶回来。赶回来之后，我交上费了之后，我就赶紧给你们开直播了，免得你们再看灰屏。没有喝醉啊，没有喝醉啊，兄弟们。剁掉，怎么还说剁掉？哎呀，吃的是很爽啊，吃的很爽，确实这个大手抓鸡，大手抓肉。老婆，我们今天打包的东西呢，垫出来。我们打包的东西呢，垫出来。啊，我把这个鸡颠回来，鸡我们晚上热了再吃啊。不打包多吃亏，毕竟我们送了一个单子，一个床单，是不是？不打包多亏，都没怎么吃饱。我们家去了5口人。何时去探灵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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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现在呢，呼声最高的就是重庆红衣男孩啊！何时去？何时去？你们都在问我这个问题。近期呢有一趟户外，就是重庆，要去一趟重庆。然后呢，近期呢有一个同龄游戏，非常大型的同龄游戏，叫做过阴。就我们到这个河里面去，新的同龄游戏叫做过阴。就我们到这个河里面去，在这个河里面啊，因为现在河水都干枯了，我们要在这个河沟里面搞一场大的这个同龄游戏，叫做过阴。因为河里面都有那种溺水身亡的那种鬼，弱水身亡的鬼，弱水身亡，所以呢，我们要到这个河里面去举行一场大型的同龄游戏过阴。看一看能不能真的见到鬼。过阴啊，过阴。因为河嘛，有水的地方啊，就有死人，就有淹死的人，淹死的人呢。和这个上吊的人是一样的，怨气都比较重。我们呢，近期要到这个河道里面举行一场这个大的同龄游戏过阴。我们要先把这个法师用的那些器具和一些这个道具准备一下，然后再测试一下信号。那么晚上就，当然不是今晚啊，不是今晚，今晚阿珂哥这个啤酒喝多了。8号要开学了，到时候呢，我们把这个5行旗准备好。然后呢，再把这个粉鬼香也准备好，我们就在这个以前啊，这个河，在这个河道中间摆一道阵，我们试一下老祖宗流传的那些招魂的方法，过阴，看看到底存不存在。我充电器忘谁家了？过来，看看。哎呦，我家无线网连一次5块啊，一次5块。呵，这密码是啥？密码8个8，密码8个8。谢谢这个干送我的这个鱼啊，谢谢干。哎呀，他们又说我骗烟啊，又说我骗烟不好，又说我骗烟。坐。
谢谢这个一波欧送我的鱼丸，谢谢一波欧送的鱼丸。哎，老婆，我们要去，等一下要快递谁去取一下？谁去开着我的敞篷车去取一下快递？我都不想去了。我去取。啊，就在这个顺丰快递啊。他很没让过你。儿子干嘛呢，儿子？走吧，回去吧。等一下，我们先去户外啊，先去测试一下有没有信号。哭什么哭？啊，充电器往小哥家了哈，没事哦，等一下我去他家拿啊。哎，快点过来。老婆，帮我找一下那个三脚架。过来。敞篷，奔小康的敞篷。过来。晨晨。晨晨。看嫂子，看我还是看嫂子？有时候不得不说，我们这个人确实要自信，要自信。你就比如说啊，你嫂子这种不自信的人，通过我的努力打造她之后，她现在变得非常的自信。就是你自己看得起你自己，别人才看得起。你看你嫂子现在多自信。哎，这个是坏了，这个三脚架坏了，我才买几天啊。这个你看这个东西，你看老转。等一下啊，兄弟们，等一下啊。到哪谁了？这样出来都谁了？这成了都谁？那是昨天做啥？做生意。那咋不来了？做到3点。等一下啊，兄弟们。怎么过来了？电脑还能看见呢。来，老婆，来，你来，让他们看看你这个发型像不像蓝团？他们说那个蓝华，有没有点像？有没有点像袁泉？我感觉这个眼睛比较像点，是不是？因为小哥这个发型做的真的非常好。这个是你们的新嫂子。老婆，来，兄弟们都看了很长时间的黑屏了，你过来唱首歌。我不会唱。你那天在车上给兄弟们刷波6，让你嫂子给你唱首歌好不好？同意的刷波6。我真不会唱。666。同意的刷波6，同意的刷波6。没事，我们躲起来唱，我们躲一个没人的地方唱。让他谁唱？让他谁？让瑶瑶唱，瑶瑶唱。瑶瑶不会，来你来，我们找个没人的地方，找个没人的地方。我看出来了，就把老师往看出来。没事，你过来唱完唱一首短的。你唱。我先唱，我唱完你也唱啊。唱不会唱。唱吧，那个，没什么。不会唱，唱不上。你这么快就忘了他们昨天陪你一起买衣服了，陪你一起做头发，你这么快就忘了？昨天说，昨天唱，今天没有，今天不唱。对，你看这个很多群都在刷，唱短的好不好？不会唱。短的。啊，他在这边，你不好意思。瑶瑶，你先这个去屋里面，坐屋里面。我们来工作室唱，不让他们看到，来工作室唱。我爬出来的呀，还是。来，唱完再看。不会唱。来，关上门不让他们看。观众才能听见。没事，听不懂，唱，我先唱。那一夜，你来，都是兄弟啊，唱，没事。那唱什么歌？唱一个这个，洗澡澡。你怎么洗澡澡？没唱洗澡澡，唱洗澡澡。好，come on。看什么？没事，现在你很漂亮，自信一点。No，不好看。唱吧。拔萝卜。唱拔萝卜还唱洗澡澡？不会唱。哎，怎么这么做作？是不是不好？唱。行，唱什么？唱布朗古还是洗澡澡还是拔萝卜？洗澡澡吧，你洗澡澡唱的比较好。行。好，洗澡澡 ，come on。洗呀洗澡澡，洗啦澡澡重复要，那可快来洗澡澡，不要在那瞎胡闹。好，挺好，别脸红。你看，人你要自信，没什么，我们又不偷人家，又不抢人家，是不是？是不是？我们这个不偷不抢多好？你要这个有自信，你不能很多人都不敢上镜，是不是？再来一首拔萝卜，再说拔萝卜。
你的著名歌曲拔萝卜。我不看，看你不看你脸，不看你脸，看拔萝卜。你不看也就不是看我脸。没看不到，放心吧，拔萝卜。看不到，你骗谁呢？差点看不到，拔萝卜。嗯。声音大点。拔萝卜，拔萝卜。你唱，我不笑，别你唱吧，不笑，唱，不笑，我在笑我的狗，我笑我的狗。你本来就是狗。我在笑我的狗，再唱，就觉得我严肃点，不唱。好，唱吧。我真我唱不了。兄弟们，同不同意你嫂子唱拔萝卜？同不同意啊？对，主播坑老婆，对，直播坑我，坑老婆。怎么会直播坑老婆呢？对。哎，同意你嫂子唱拔萝卜的扣个6。你看都同意，再唱个拔萝卜。好，唱吧，开始。1 2 3 come on。拔萝卜，嘿呦拔萝卜，嘿呦拔不动，阿克你快来帮我拔萝卜，听到吗？哟，你唱这么幼稚的歌，你不会唱一点？走，赶紧走，滚！你不是让我这样唱？走，不滚！走，唱的幼稚的歌都不会唱一首大气点的。那你唱。大河向东流啊，这种歌你会不会唱？不会。来一首。不会，就我看了啊！不闹了。出来！不闹。什么叫做以律？我跟你说，我跟你说，不是说我实力坑老婆，因为我现在让你嫂子一步一步的胆大，一步一步的不内向，因为她这个人非常的内向。你看前2天的样子，你嫂子扎了一个头发，脸黑黑的，穿了一身运动装，脏不拉几的，是不是？每天不敢出门，到县城里面不敢往店里面进，不敢和陌生人说话，很不好。所以说我是她老公，我不帮她谁帮她？我帮她买衣服，帮她做头发，帮她让她和别人交流，是不是？很多人和她一样没有自信，但是我要这样帮她，并不是说我坑她。帮我取下快递，就说我们无论多没有文化的人，无论多丑的人，只要你走在大街上，你阳光，你抬头挺胸，你微笑，那么你就是最帅的，你就是最有气质的。甘蔗。有个这女水友给小薇寄了一贴面膜，顺丰快递。你看开门不开门？不开门的算了，开门的取回来。谁的手机号？1580。谁的号？啊，他的，1580。啊，这甘蔗什么时候的我也忘了，反正在那鸡圈上扔了。我看到甘蔗能吃，我就吃了啊。不，下午取也行。等一下我们还要去买这个充电宝，我们这2天可能要出门。老婆，你们现在去取是吧？那我要把我工作室先布置一下，布置完工作室的，把工作室先布置一下。那行，我把工作室布置一下啊。
你收拾吧。来，你帮我收拾一下吧。我还不起。行，你看找业绩，找业绩。找业绩，找业绩。好，咱开车别连着，咱仨一个走，干啥？快快，你开把敞篷车，开把敞篷车。开进去，开进去，快走。快。你去帮我收拾吧，去帮我。我来收拾，吧。他们都喜欢看你，不喜欢看我现在。那你收不收啊？啊？你收不收啊？要不收我都拿出去了。你给我拿过来一块砖，要不然我坐在这凳子上太低了，学生看不到我。干什么去的？在家里。好，那个人还得走吧？那个人还得走吧？哭什么哟？哟。啊？你们3个去？你给我放几个子不走啊？我放哪？放不去。你别把手电走。别手电走。哎呀，太热了，让他们都出去玩，我在家里面没法直播了。行，你们出去玩吧，不然的话在家里面没法直播了啊！孩子们都出去玩吧。不。我去，你先下来。那接我去。来，老婆，要不你去上课吧？上什么课？来给学生讲啊！你站那边，我先看镜头，你站在那边，站过去，我看镜头。我看可不可以看到我？站着啊，棍子给你，这个是教鞭，你坐那边，我看看像不像这回事？你这么脏啊！对。你来上课还是我来上？你来上课吧。好，你先坐那边，我看看镜头能不能这个三脚架可不可以？你这个不像老师的样啊，没一个老师的样子，你这个。没老师的样。对。眼镜呢？眼镜呢？不知道。你电网没开吧？开了。哎，没开。还好。帮我找一下眼镜。这个垫一个砖够孩子有点低。这鸡什么时候把这个屎拉到这个棍子上？哎，没充上电啊，又没电了。等下，又没充电。你要旁听是吧？你让我旁听我就旁听，不让旁听就不旁听。对，这个有一个帅哥讲课的时候，肯定有一个美女旁听的，知道吧？哎，不行，又没电了。又没电了。不行，我们这节课上不了，又没电了，我要赶紧充电。本来我和你嫂子我们两个联合给你办一个讲堂啊，它又没电了，哎呦！
要不我们这个讲堂还不晚吗？你先坐着，戴眼镜我看像不像？要不老婆，生理课已经上过了，要不你给他们上音乐课吧？音乐课。对对对，你把你的洗澡都教给大家了。我不擅长用那什么。有没有教师的份儿啊？有啊。很有老师的份儿啊，比你科科还有份儿。阿珂真是丑，谁说我丑？我烫死你，我把你烫死。让你嫂子给你们上什么课？不是，这手机又他妈的没电了。生理课。来，大家。没有擦是吗？我这个西装也没有换啊，我们现在先把这个工作室布置一下，布置完之后我们晚上开讲，行吧？哎，老婆，我带你们进城去买个充电宝去吧，买个充电宝，然后把这个5星期买一下，因为城里有些法器店里面买的有这个5星期，我们要用这个5星期做通灵游戏，需要5星期。行。哎，兄弟们，要不我先把直播关了啊，因为这个手机我充下电，我要去县城里面买5星期，因为近期呢，我要在这个荒郊野外的河道中举行一场通灵游戏，名字叫做过阴，我们要买5星期，要测信号，因为你这个什么时候做？什么时候做现在还没定，因为你这个游戏不能在家里面做，你要到户外做。同学们好，人家老师好，你说同学们好。你要去户外做，因为你既然这个过阴，你要去死过人的地方，经常死人的地方去做这个游戏，而且晚上12点。行。他们都在跟你说话，你给我说话，给你嫂子说话，你给谁说话呢？人家说老师好。哎，老婆，要不你这样，你戴上眼镜给他们讲这个灵异事件，好吧？你走，跟你很像老师。那你再来，我离近点，很像老师。对，很像老师。讲灵异事件。对，你来一段，就模仿我平时的。行。你马上要成为一名合格主，模仿我平时怎么讲的，模仿我的口气。行。来。模仿你的口气。对。来讲哪一期啊？讲哪一期啊？兄弟们，让你嫂子讲哪一期？手机快没电了，还剩3%。讲这个北京鬼八楼。鬼八楼啊？对。行。模仿我来讲。教鞭呢？肃静啊！对。同学们肃静，不许讲话，讲话的给我出去。好，肃静，已经肃静了，开始。说鬼八楼啊？对。怎么讲？我平时怎么讲？我教你看，拿这个样子，教你。你看着我啊，我再给你模仿一遍，最后一遍啊。行。首先你要这样子，要微笑。兄弟们，我跟你们说，上次你科科去那个鬼八楼，很多人说鬼八楼的801房间比较可怕，为什么呢？为毛呢？这样的，会了吧？行。来。相似行不行？不能完全相似。差不多就行。那我以我的风格来讲，行不行？你用你的风骚来讲，风格来讲，你讲。行，不能像你的话，行。同学们，今天我们讲鬼八楼。话说这个鬼八楼啊的801房间。充电，哎！充电，不打，充电啊！回来再开直播啊！手机没电了，先把电充了，先关了，手机没电了，先把直播丢人现眼。谁丢人？讲个故事你都不会讲，你还说谁丢人？你丢人！我等他好好培训你。说谁丢人？你丢人！我等他好好培训你。